今天搬了一个死不进的大公鸡，专门组一个水泥机甲，没见过小伙伴继续往下看，我们先把这个机甲给它处理扳手。机甲提成这个样份就差不多了，剩下的鸡肉我们还可以做个白斩鸡，先把这个机甲给它压一扳手。现在给它腌一扳手，姜来一扳手，洋葱来一扳手，虾米椒来一扳手，黄酒来一扳手，秘制腌料来一扳手，葱来一扳手，把这调料给抹匀，腌制半天，八十一半。鸡腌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先把油给它烧起来。这个就是我们水泥炸鸡的秘密佐料。腌好的鸡肉，我们给它撒上这个秘密佐料，前面水泥嘛，再撒点，给它蒸均匀。裹了一层之后，马上放到水里面给它旺一下。哇，拿出来拿出来，继续蘸料。越来越像水泥了。下锅开炸！今天这个年炸的比锅还黑。差不多，起锅。今天弄了坨炭，看，黢黑。不晓得味道咋样。剩到的人，我们拿个白斩鸡，先把料给淋一半手。水泥炸鸡做成功了，看着有点黑，但是闻起来是多么香的。这一分钟，我来弄一口。我还可以一人，八十半。白斩鸡来一半手。学于老师的方法做的白斩鸡，味道果然不一样。味道相当不错，关键到这，我做一个技术总结，小伙伴们一定要把这种可食用的方面来炸，这个不是工地上的水泥，小伙伴们记牢了。